像这种老年机，有些老年的朋友啊，他们喜欢的话呢，插内存卡，想用内存卡来听那个戏曲啊、歌曲啊一类的，但到底怎样的插呢？今天我来把它示范一下。这个卡装进去了。首先是开机。返回，菜单，电话本，信息，多媒体，确认，音乐，文件管理，下放。好，这是内存卡，歌曲都出来了，我们再按确定，搜索，好，58首歌曲都出来了。好，我们返回，好，再看菜单，信息，多媒体，确定，音乐，好，这就已经有了。停止，播放，下一曲。下一曲，暂停，返回，音乐，返回，多媒体，返回。好，这就把它调试好了。